实在是太搞笑了。花豹干饭时竟然被尿刺了一脸，简直难以置信。花豹外出觅食，刚出家门就发现一只死去已久的斑马。斑马肚子圆鼓鼓的，很有可能马上发生爆炸。但瞅着眼前的美餐，饥肠辘辘的花豹早已按耐不住，趴在斑马肚子上就是疯狂啃食。就在他吃得津津有味之时，斑马尿直接呲了他一脸。我擦了，这味儿真上头！花豹连忙跑到一边开始呕吐。花豹意犹未尽，心情很是不爽。很快他就逮住了一只大油猪，殊不知这次又碰上了硬骨头。油猪竟然无视他的锁喉，硬生生地靠着蛮力把他拖到了家门口。瞅着形势不妙，花豹立即使出吃奶的力气往外拽，但没什么卵用。油猪最终凭借地理的优势成功缩进了洞中，局势僵持10分钟。眼看吃肉无望，心有不甘的花豹不得不松开嘴巴，